们现在在德基玛广场里面吃羊头，看起来好，很重哦。哇，超酷的，这个是羊脑，羊头，二分之一的羊头。好，你们先尝尝看。好，是啊，你们真是。好，不是，我是想要看你的表情。哎，拍板借我们一下好不好？哇，哇，好好玩，超棒的。耶，看这边都有价目表。借我看一下。啊。这个，哦，这是我的价钱 ，very good。来，你吃一个，拍表情。来，先拍一下，先拍一下头。要吃的那种，就是也。你们请。要先找，先一般的羊肉啊。一般被玉门。你吃个羊脑看看。干红的，不要先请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哦，羊头，羊头。哇，好喜欢这个头哦。带回家，带回家。超可爱的那个头。哎，软软的哎。软软。羊脑哎。猪脑，软软的，人头猪脑，好好吃一个啊，会腥吗？羊脑不会太差，羊脑蛮可怕的，软软的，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他说不是哎，还蛮像的，他说我拿101给他，软软的，像猪脑。羊肉，羊肉。把手机，把手机。你觉得呢？羊肉啊，对啊，其实主要卖点是这个羊头啦。哦。好，我们来拍照。好。好。